师傅说，不要用眼看人，容易看走眼；也不要用耳朵听，容易听到谎言。看人要有时间，用心去感受。短期交往看脾气，长期交往看德行，一生交往看人品。走过一生，方知那句老话：路遥知马力，日久见人心。师傅说，单身久了是会上瘾的，一个人时间长了，久而久之就会变得习惯，懒得恋爱，对爱情越来越挑剔，对朋友越来越重视，比以前更珍惜亲情，更爱父母，越来越喜欢听歌，对所有的节日大多没什么期待，日子过得无拘无束，自由自在。师傅说，一个人最大的教养就是接受父母的平凡，而一个人最难的教养就是对家人和颜悦色。我们总是习惯把笑脸留给外人，把冷脸留给家人。可是明明对我们最好的是家人，让我们受尽折磨的是外人。愿所有人重拾教养，对家人好一点。不管你想要怎样的生活，你都要去努力争取。只有真正做过了，才知道自己真正要什么。不遇到一些挫折，怎么能成长？不多经历一些人，怎知自己跟怎样的人处得来？不多尝试一些事，怎么知道自己喜欢什么，不适合什么？真的没关系，大家都会爱错人，会莫名其妙掉眼泪，会走在路上突然崩溃，会夜里失眠睁着眼睛想事情到天亮。真的没关系，你不用自责，你只是还没有学会怎么心疼自己。夏天过去了，秋天也早已开始。你要是没什么事，就陪我一起过冬吧。听说夏天错过的人会越过整个秋天，在冬天再次相遇。冬天那么冷，一定要抱紧一点。我不说透，不代表我没看透；我不计较，不代表我不知道。我装傻的时候，请不要以为我是真傻；我嘻嘻哈哈的时候，也不要觉得我就是个随便的人。我看到的你，不过是伪装过后的你，而你看到的我，只是我想让你看到的我。我会交这样的朋友：落难了不袖手旁观，会伸出援手，雪中送炭；失意了不冷言冷语，会相互搀扶，无声陪伴；寂寞了不局限时间，电话过去就无话不谈。对这样的朋友，你开心时我会为你欢喜，笑得比你灿烂；你伤心我会为你难过，恨不能代替你承担，因为我知道你也会这样对我。突然明白一个道理，别总是掏心掏肺的去对待一个人，总有一个瞬间让你突然就伤了心，总有一些态度让你突然就死了心，总有一些语气让你突然就酸了心，总有一些行为让你突然就寒了心，总有一些事情让你不经意中看透了一颗心。别太高估自己在别人心里的位置，也许在别人眼里，你什么都不是。从今往后，我的真心只交给另一个真心，不会再掏心掏肺去换一个没心没肺。师傅说，心眼和套路是最没用的两件东西。人
一辈子最贵的就是品行，最好的就是良心。没有人品和良心，再多优点也不会招来朋友，再多擅长也不会被人珍惜。做人多一点真诚，少一些套路。小手段玩弄心机，小聪明套路他人，最终都是云烟泡影。其实大家谁都不傻，只是不爱计较罢了。我猜你是这样的人，很怕给人添麻烦，也很怕成为别人的麻烦，害怕什么时候在不经意间就被人讨厌了，害怕做出的事、说出的话，在别人那里成为了讨厌一个人的条件。所以啊，总把日子过得那么战战兢兢，看上去缺心眼儿，实际上很容易就会难过得要死。有时候别人看你的眼神，你一眼就能发现不一样，可能就是因为这个眼神，你就能难过一整天。师傅说，能征服人心的永远不是小聪明，而是厚道；能感动人心的永远不是语言，而是行动；能始终如一的永远不是伪装，而是真诚。永远不要透支别人对你的信任，多一点真诚，少一点套路。师傅说，看清一个人也用不着翻脸，看透不说透，凡事留一线。生气只会让气里的人更得意，而自己的心却更压抑。不同路的人，不开心的事，莫挂怀，莫翻脸，莫计较。人生一晃就老，切莫自寻烦恼。你不理我的时候，我也绝对不会去打扰你。当初能习惯你的陪伴，今后也能习惯没有你的孤单。世界上最尴尬的事，莫过于高估了自己在别人心里的位置。你珍惜我，我加倍奉还；你不在意我，那就让一切归零。毕竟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生活。很喜欢这样一段话：当你特别烦躁的时候，要先保持冷静，出去看一部搞笑的电影，或者喝一大杯水。不要试图和朋友聊天，朋友是跟你分享快乐的人。不要做一个只会唠叨抱怨的负能量者。你已经是个成年人了，要学会自己化解，自己承受。如果有一天你遇到一个女孩子，你很喜欢她，很想跟她谈恋爱，那这才叫恋爱。如果有一天你特别想谈恋爱，然后你遇到一个女孩，这很有可能说明你寂寞了。我对这个世界最大的误解就是，连童话里都藏着生活的真相。灰姑娘的水晶鞋尺码正好，太胖的人注定穿不进去。7个小矮人对白雪公主再好，也敌不过素未谋面的王子的一个吻。丑小鸭能变成白天鹅，不是因为它有多努力，而是它爸妈本来就是白天鹅。师傅说，越长大你就越会慢慢发现，最关心你的只有父母，只有他们会对你嘘寒问暖，天天担心你吃没吃饱，穿没穿暖，也只有他们会无条件包容你，甚至不求一点回报。若是你的人生遇到难处，不妨想想父母，想想这一生对父母的亏欠，便可以支撑着再多走几步路。师傅说，有时候有些人哭，真的不是因为某件事，而是因为攒了很多辛酸与委屈，刚好在那一刻
忍不住彻底崩溃了。这种崩溃时常发生在夜里，就像现在，你看着我的视频，心里想到的却是自己。从小到大，我们听到最多的就是你要懂事，你要有出息，你要出人头地，可却很少听到有人说你要开心。长大后才明白，懂事不会开心，有出息不会开心，出人头地也不一定会开心。原来长大本身就是一个杀死开心的过程。